刚下班回家做个饭，院子里的生菜拔了直接炒。菜炒好了，出锅。米粥也熬好了。今天的晚饭特别丰富，但是还不能吃饭，该给我大哥做饭了。大哥躺着的姿势非常销魂，大哥还得监督我给他做晚饭。大哥最爱吃的狗粮，吉大哥煮的大米粥。打3个鸡蛋，放2包麦片，大哥的饭量比较大，一天要吃3到4顿。好了，我也可以吃饭了。吃完饭赶紧上号打游戏。